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最新一期节目，我是小渊。2008年7月27日早上，一个男子正悠闲地散步在波士顿公园小道上，身旁还牵着一个7岁的小女孩，后面则紧紧跟着一个中年女人。女孩稚嫩的双眼不停打量着周围的一切。突然之间，男子弯身在小女孩耳旁轻轻说道：“波斯，我们和后面的阿姨玩次捉迷藏好不好？”看着父亲那狡猾又好玩的眼神，女孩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男子假装若无其事地往后看了一眼后，便突然把女孩扛到肩上，朝路边的车辆跑去。仅仅过了2分钟，刚才的3人行就剩下独自在风中凌乱的保姆。实际上，这个女人并不是女孩的保姆，只是一位社工。男子名字叫做克拉克·洛克菲勒，在去年和妻子桑德拉离婚后，法院判处他每年只能和女儿见3次面，而且每次见面都必须保证有社工陪同。获悉女儿被前夫绑走后，桑德拉和社工立马赶到了警局。大气还没喘顺的桑德拉着急说道：“救命啊！我女儿被我前夫绑架了。”确定案件后，值班警员将克拉克·洛克菲勒这个名字输入系统，准备发布全网通缉。结果系统数据库查无此人，怎么会没结果呢？警员转头询问桑德拉：“小姐，没有这个名字呀，你能提供下前夫的 SSN 号码吗？”桑德拉尴尬地说道：“不好意思，我不知道他的 SSN 号，但我知道他的手机号码。”可以输入手机号码后，警员发现手机号主人名字根本不是克拉克，而是另外一个不相干的女人。从 SSN 号码、驾照号码到纳税信息，桑德拉居然一问3不知。更加匪夷所思的是，2人结婚12年，却连结婚证都没领。桑德拉表示，当时自己把相关材料整理好后，直接交给了前夫，让他负责办理。可谁知道前夫一直没去办。结婚那天，前夫还说，由于情况特殊，他所有的家人和亲戚都没办法参加婚礼，到最后只带了一条狗作为伴郎出席婚礼。看着这个奇怪的女人，值班警员一脸懵逼，心里1万只草泥马奔腾而过。这叫什么事儿？这女人应该不会是个疯子吧？为了核实对方是否在报假案，警员悄悄核实了桑德拉的身份信息，结果发现他的确没撒谎，此人的确是桑德拉，还在麦肯锡咨询公司担任高管，年薪将近200万美元。一个这么厉害的职场女强人，居然连自己前夫真身名字都不知道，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无奈之下，警员只好用克拉克的照片制作了通缉单。在通缉单发布后的当晚，警方就接到了一个男人的电话，对方表示他是当天公园的那个司机，当时克拉克花3000美元包下自己1天的服务，说自己要参加议员儿子的晚宴，不过后面有个麻烦的女人得先甩掉他。说着说着，司机变得很激动，你知道吗？起初我是不信的，但从外表看，这个穿得光鲜艳丽的男人又不像是骗子。最重要的是，他的确给了我3000块。现在你们说他是绑架犯，我的乖乖，警察先生，绑架这事我真的没参与。而且这个男人中途就下车了，说女儿上车时不小心撞到了头，要去医院为女儿检查身体，之后的事情我就不知道了。顺着这位司机提供的线索，警方找到了另外一个女人，可这个女人同样是一脸懵逼。她说克拉克给了自己500美元，让自己帮忙烧一段路，之后的事情她就不清楚了。没有任何有效身份信息，茫茫人海中到底怎么找到克拉克呢？警方手里唯一有用的线索就是克拉克以及女儿博斯的照片。正当波士顿警局一脸苦闷之际，他们接到了一个来自洛杉矶的电话。电话中的女人告诉警方，她认识警方通缉单上的这个男人，只不过当时这个人名字不是克拉克，而是克里斯汀。在绑架案发生的10几年前，这个克里斯汀住在洛杉矶的圣马力诺小镇，主要负责计算机和金融方面的工作。他自称是英国贵族的后代，是第13代蒙马顿男爵，每天都把自己打扮得高贵典雅，给小镇上的人留下深刻印象。但克里斯汀更让人印象深刻的地方，不仅仅在于他的打扮，还有他和当地一个老女人的故事。老女人是个名为露西·索胡斯的女酒鬼，早些年和丈夫离婚后独自生活，平时靠自己房子收租为生，经常和别人发生矛盾。
但唯独克里斯汀除外。后来克里斯汀甚至直接搬到他家里和他同居，经常帮露西打扫公寓卫生等等。我们聊天时都调侃露西，我说大姐，你这是养了个小白脸啊。在克里斯汀搬进露西公寓后不久，露西在外工作的养子乔纳森带女友回到小镇，并举行了婚礼。由于收入一般，乔纳森夫妇暂时与母亲同住，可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小镇上的人就再也没见到乔纳森夫妇。在过了好几个月后，母亲露西才报了警，警方觉得非常奇怪。对于警方的质疑，露西吞吞吐吐地说出了事情原委。她说有一天回来后，克里斯汀跟自己说，你儿子和儿媳妇被美国政府聘请负责机密卫星的研发，由于项目敏感，所以在你回来前他们就已经去单位报道了，临走前还让我向你转告，并且一定要保密。由于自己儿子之前在外地的确是从事计算机这类的工作，所以对于克里斯汀的说法，露西表示自己没有过多怀疑，毕竟这个男人经常义务帮自己干活，这些事情自己都是看在眼里的。克里斯汀不像是会撒谎的骗子。在儿子消失后的一段时间里，露西陆陆续续收到了儿子的信用卡催款账单，直到几个月后，再也没收到有关儿子和儿媳妇儿的任何信息，包括之前连续不断的催款单也停了，以及克里斯汀也突然不辞而别。直到10几年后，随着露西的去世，买下露西公寓的新房东在后院挖游泳池时发现了乔纳森夫妇的尸体残骸。邻居告诉警方，在克里斯汀离开小镇的前一晚，他找自己借了一把邻居。邻居问他这大晚上的要邻居干什么，克里斯汀只是很平静地说了句，有些管道出了问题。听到这里，波士顿警方一脸懵逼。我说这位大姐，饭可以乱吃，话更不能乱说，你确定你没认错人？可大姐表示，你听我的语气像是在开玩笑吗？这家伙化成灰我都认得出他，因为我最讨厌炫富狗了。你可以来我们小镇警局问问。辗转拨打了几个电话后，波士顿警局确认电话中这位大姐还真的没撒谎，所有事情都是真的。看着洛杉矶警局传来的照片，再看看桑德拉提供的照片，横看竖看，两人都像极了同一人。翻了翻洛杉矶警局的卷宗资料，波士顿警方发现当年与克里斯汀一起失踪的还有乔纳森夫妇的皮卡车。1988年年底，这辆皮卡出现在康涅狄格州的格林威治。目击者表示，当时车主想把车卖给他，但被自己拒绝了，而且车主和克里斯汀长得一模一样。身家富有的高管桑德拉，绑走女儿的克拉克，不辞而别的克里斯汀，埋尸弟弟的乔纳森夫妇，酗酒成性的露西。这些繁杂错乱的信息看起来似乎毫无关联，又好像有某种千丝万缕的联系，到底怎么回事呢？克拉克和克里斯汀会不会就是同一人呢？这个男人为何要突然绑走自己女儿呢？他身上又是否背负着命案呢？真是剪不断理还乱。正当波士顿警方头皮发麻时，他们接到了康涅狄格州格林威治一个记者的电话。电话中记者表示，自己认识通缉单上的这个男人，只不过他的名字不叫克拉克，而是克里斯托弗·克劳，自称毕业于耶鲁大学和哈佛商学院，之前在一家金融公司工作，负责证券和债务方面的事务，甚至接受过著名风投专家斯坦菲尔普斯的采访。在聚会时，克劳经常有意无意炫耀自己在法国的豪宅，也许是他的高调引起了周围人的好奇，所以有人偷偷调查了他的身世。结果你猜怎么着？克劳在公司留下的那个 SSN 号居然是大卫·伯克威茨的号码，而这个大卫正是美国臭名昭著的连环杀手山姆之子。事情曝光后，克劳周围同事都大吃一惊，他们怎么也无法想象克劳究竟是怎么骗过老板混进公司的。顺着这位记者提供的线索，波士顿警方又发现了克拉克的2个新身份。第一个是影片制作人，和之前的伪装的身份不同，这个制作人的身份是以真实人物作为蓝本的。之所以会假扮他，一是克拉克的确对电影行业有所了解，二是很喜欢看惊悚悬疑类的影视剧，非常熟悉希区柯克的作品。前面我们说过，克拉克曾试图出售乔纳森夫妇的皮卡，
顺着这条线索，圣马力诺小镇的警方找到了他，甚至还专门到他的办公室里等他。但克拉克怎么可能会自投罗网？他装病一连串请了3天假，最后直接告诉上司说自己父母在欧洲被人绑架了，需要马上赶回去。就这样，克拉克躲了4年。1992年重出江湖的克拉克，从制片人克劳摇身一变成为克拉克·洛克菲勒，也就是我们前文说的名字。果然，洛克菲勒这个名字不是白叫的，大名在口，财富银元皆到手。凭借一身精心伪装的高贵气息，克拉克成功汇入纽约著名的圣托马斯教堂，经常有意无意调侃自己和洛克菲勒家族的关系。其实我也不是什么风云人物，只是住在洛克菲勒隔壁而已。吃瓜群众一听，哎呀兄弟，您都住在洛克菲勒隔壁了，就不要这么低调了，我们都懂。就这样，克拉克这个名字传到了桑德拉耳中。两人交往期间，克拉克告诉女友桑德拉，自己早在14岁时就被耶鲁大学数学系录取，毕业后从事金融行业，负责处理第三世界国家的经济事务。听到男友如此优秀的履历，桑德拉心里非常高兴，因为他也是美国名校毕业生，当时还在哈佛商学院就读，一定是上天安排好的缘分，让郎才女貌的我们走到了一起。1995年10月，克拉克和桑德拉两人在教堂完成了婚礼。伴随着婚姻这份人生开门礼，桑德拉在事业上也步步高升，成为著名咨询公司麦肯锡的高级合伙人，基本年薪早早就超过了100万美元。正是凭借妻子如此富有的收入，婚后克拉克挥霍妻子的钱财，满足自己的虚荣。可婚后几年，两人的感情越发冷淡。作为事业上的女强人，桑德拉难免要跟各种顶级阶层的人打交道。可作为从小就靠欺骗为生的克拉克，他恨不得躲在偏僻的小村庄，逍遥自在，衣食无忧地度过余生。在长期分居和缺乏交流的情况下，两人的关系名存实亡。即使桑德拉不小心有了孩子，得知妻子有了离婚的想法后，克拉克是喜忧交替。弄得好，说不定就能分1半家产；弄不好，就会因此登上媒体头条，自己这么多年来一切谎言都会被揭穿。到时候不但没脸见人，还会锒铛入狱。桑德拉的父亲或许正是看穿了克拉克的心思，便找人暗中调查他，结果发现这女婿就是个彻头彻尾的骗子，学历和身世等等全部都是假的。也正是因为这些把柄，克拉克最后同意在离婚协议书上签字，不过只得到了80万美元的分手费，比预期少了个0。离婚后，克拉克依旧我行我素，在消费上依旧大手笔。看着囊中羞涩的自己，克拉克是越想越气，于是便想通过绑架女儿，从前妻手中敲诈一笔生活费。可这一次，他怎么也没想到，警方只花了6天时间就抓到了他。法庭之上，检方揭开了克拉克的真实身份，他是来自德国的移民克里斯蒂安。在种种证据面前，克里斯蒂安承认自己杀害了乔纳森夫妇，被法院判处27年监禁，现在仍然待在监狱中。克里斯蒂安的丑闻曝光后，引起了美国各大媒体的报道，他背后的经历被媒体一一曝光。从17岁抵达美国到47岁被捕入狱，克里斯蒂安足足骗了周围人30年。期间的伪装身份包括演员、导演、艺术家、计算机工程师、船长、英国贵族和国际债务协议谈判代表。我们无法想象一个人要有多大的能力才能扮演这么多角色。很多人都说，但凡这家伙把骗人的心思花在正道上，他肯定会取得成功。可现实就是这么事与愿违。更加事与愿违的是，克里斯蒂安肯定想不到自己30年的谎言会在短短1个星期内被戳穿。我是小渊，我们下期再见。